靠近光，就会有光；成为光，才能发光。人与人之间的磁场相互影响，圈子很重要。选对人，走对路，才能越走越稳。多与善良为伍，多与勤奋并肩，多与真诚同行，远离消耗，守住温暖。心有暖阳，眼里有光，人生自会顺遂明亮，步步向好。靠近光，就会有光；成为光，才能发光。人与人之间